欢迎来到第一地产学院，我是 Evan Lee， 大家好。线上的朋友，还有现场的同学，还有南北加州的同学，在这边先跟大家问声好。那我今天呢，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保险的课程内容。那我们的保险呢，课程包括了我们的密集班which is 礼拜一到星期一到星期五。那我们这个比较密集的课程呢，大家马上就可以去上完了之后就可以去考试了。那第二个呢，我们有 crash course。crash course 呢，一般都是在周末，就是比较平常忙碌的朋友呢，或许没有时间来上我们的密集班，可以参加 crash course。那我们还有考题讲解，考题讲解呢，就是我们会分析很清楚的，给大家一个保险的里面的这些课题的这些讲解，非常精细的讲解。那我在这里也非常感谢各位一直长久以来对我们的支持。那我们这边也呢会一直精心不断的为大家筹划这些如何通过这些考试的这些内容跟这些资讯。那我相信这些也是大家各位非常希望得到的这些资讯。那很感谢大家的支持。那这边我们就到此，谢谢。